大家好，那欢迎来到咱们频道啊。大陆制裁台独啊，结果这国民党唱反调啊。咱们上期谈了这个朱立伦啊，那这个柯志恩呢，现在也是明确说大陆不要激怒台湾人。你看啊，国民党里边这些所谓的啊这个啊立委也好，实际他们为什么害怕呢？害怕大陆的，其实他们就是台独分子。他们算不算顽固呢？我觉得算。就是大陆现在看啊，就对国民党现在已经没有任何的这个啊，说白了这个什么啊异这个叫什么异中各表啊，这个大陆根本就啊，就是我上一期讲了，这个里边讲的就是什么，就是这个台湾就是中华民国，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没有中华民国什么事了。他们是心虚啊，国民党这帮人，你想想你以前干过什么，说过什么，那电视都有记录的，你在整个立法会讲过什么都有记录的。翻出来你就是罪。所以说现在啊，很多大佬其实都赶紧隐蔽起来啊，赶紧去删自己以前的讲话吧。啊，这帮人为什么现在反大陆这个啊制裁这个意见，死刑意见，原因就是他们很害怕呀，他们讲过什么他们自己心里明白，对吧？有些国民党确实，民进党当然是党行了，对吧？强撑啊，据说他放一些狠话，说大陆对于台湾没有司法管辖权，台湾人民不会啊接受等等。这现在没有不会，不是说以后没有啊，就是这讲这话其实不痛啊，不痛不痒啊，你能怎么反制？你也，哎，我就说民进党，你也去什么？根据中华民国宪法去抓习近平，抓吗？敢吗？敢抓吗？敢下这个刑法命令吗？你反制对等反制啊，你不要对等吗？对等尊严吗？你的尊严呢？啊，赖清德，你的尊严呢？对等尊严呢？没毛病吧？我说的，你也去对等通缉大陆啊，去吧，通缉啊，你能通缉谁啊？说白了啊，说这话其实就是已经在害怕了啊。民进党这个秘书长啊，叫林佑昌是吧？拉着全台湾人网称说，台湾人选出来赖清德，难道全台湾人都是台独分子吗？啊，错。台湾人啊，投你赖清德只是少数，啊，台湾确实有大多数台独分子，但人家说的是惩死刑的是全台湾啊这些顽固分子当中的首要分子，理解了吧？死刑是给他的啊，其他台独分子，你全台湾人我们是可以教育的，你不在教育范围内，知道吧？啊，实际要把台，实际我看出来是胆儿小了，还怕了。林佑昌是吧？你把台湾人拉出来干嘛呀？真正大英雄赶紧出去，单挑去，没本事啊！站在老百姓里边，这算什么本事？民党是感到了自己末日将近了啊！我觉得这是嘴硬啊，这也没有什么办法，困兽之斗嘛，对吧？但是国民党跳出来唱反调，这个意思啊，这个话术呢，几乎和民党一模一样啊！我上期谈过一期啊，实际这个最后狐狸把露出来了，这就是对吧？自作孽不可活了啊！朱立伦说大陆啊，对于台湾或者是中华民国是没有司法管辖权，啊，因为是内战嘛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统一就完事儿吗？啊，国民党这个尹乃菁啊，也是污指大陆长臂管辖。这个尹乃菁我之前谈过一期，后来就不在上海峡两岸了，看到了吗？就是我谈完那期之后，海峡两岸再也不请他去，对吧？为什么？他就是个台独。一年前还两年前我谈过他。这个尹乃菁就是个女特务嘛，对吧？这个实际他们是什么？他们实际也是个台独、暗独啊。那这些这个，尤其是在这个大陆渔民啊，在这个金夏海域啊，两条命没了的时候，啊，这个柯志恩曾经啊说大陆要啊骗这个赔偿金，啊，就是柯志恩自己讲的，大陆那两个渔民要骗台湾的。所谓的骗保骗赔偿金，能讲出这种丧尽天良的话来，这就是国民党啊！他说大陆不要激怒台湾人，要建地处橄榄枝，不要用这些话啊，不要用这些话，台湾人民不会欢迎的。大陆根本就不考我应该是在几个月前就已经明确了，很多人没看我节目啊，我已经告诉大家了，大陆就已经不在乎不 care 你台湾人怎么想了，还没明白吗？就台湾的这些所谓的小民主政治卡拉米们，实际一直幻想着有人民的保卫，我们就可以在温暖的被窝里啊，吸吮着人民的奶汁
啊，天天过着富裕生活，又可以啊闲不吃咧的啊骂大陆，没了，好日子没了，大陆不 care 你了，你怎么办啊？大陆的这个刀斧手来了，就像那个菲律宾一样嘛，啊，现在变脸变的亲妈都不认了，对吧？啊，欢迎大陆投资了。你可以想想，人民抛弃你的时候一样啊，台湾老百姓抛弃你们这帮小卡拉米的时候一模一样。大陆啊，公布这个针对台独顽固分子量刑标准啊，最高判死刑啊，可能是真是震慑这帮人了。这帮人自己算一算自己的罪孽啊，大陆是一定，你这个材料太好找了吧，对吧？你天天上节目，天天做专访，又天天在他们立法会讲，对吧？最后制裁台独分子啊，是有法可依了。这帮人当然害怕了。啊，他们知道自己判肯定是三年以上了，至少三年以上了，这都是首要分子啊。惩治台独势力啊，现在一个政治问题变成一个法律问题了，你可以想想是不是进一步了啊？而且这个台独啊，就是大陆对台独亮剑啊，国民党现在本来应该是国民党啊，就是对台独压制的一个好机会啊，这个绿营压制的好机会。应该把握这个机会向民进党发难，甚至说你应该协助大陆逮捕，对吧？逮捕这帮台独分子，立功，对吧？朱立伦居然讲啊，他以国民党主席身份啊，和民进党的说法一样啊，说没有管辖权啊，实际就是完全民进党的话说。换句话说，你就理解了这时候国民党已沦落到什么程度了啊！怪不得很多老国民党就不加入了，就离党，对吧？脱党，很聪明啊，很聪明。乱世用重点打的就这帮人啊，现在赶紧脱党啊。在这个讲完啊，说没有管辖权之后，朱立伦还阴阳怪气说，希望双方要节制，不要让敌意的螺旋进一步升高。这话什么意思啊？这话就说啊，你大陆啊不允许啊再进行这个挑衅了啊，要保卫赖清德了。整个这个赖清德上台一个月，从讲话啊一直到这个做的事儿，你可以想想这一系列啊，哪一项不是挑衅中国大陆，侮辱中国大陆的尊严啊？咱们大陆人民的尊严让你们侮辱吗？让你们这帮小台狗们侮辱吗？嗯，啊，甚至说赖清德都已经开始公开挑衅大陆的时候，民进党啊公开挑衅大陆的时候，国民党在干什么？国民党在坐山观虎斗啊！他一个月内多次触中国大陆红线，还记得吧？那两条人命还在这个金门停尸房里待着呢。除了朱立伦之外，蓝营的民嘴也是把炮对准了大陆啊。就你非常明显的看到什么呢？岛内是沆瀣一气。那赵少康蓝营的名嘴尹乃菁是吧？什么长臂管辖，说形势大于意，这给自己解脱呢嘛？啊，给自己洗脑。最后说高高举起，轻轻放下。包括这王宏威啊，让民进党啊捡到枪等等，说帮倒忙等，这实际什么？这实际就胡说八道，他没有认识到这个事情的严重性啊！啊，我觉得这个，说什么台湾老百姓不欢迎啊？台湾老百姓欢迎你吗？啊，欢迎你们吗？对吧？大陆老百姓更不欢迎。你说十四亿人不欢迎你，还是这个啊2300人不欢迎这些？十四亿人欢迎，而你那2300人不欢迎，你说大陆出台这政策到底是对谁有利啊？你们这2300人能代表整个中国吗？不能吧？那你也不改修改宪法啊？你现在不还是代表着中华民国吗？啊，朱立伦也好啊，其实你看这个柯震还要啊，柯震是朱立伦的亲信啊，还要说26年要参选高雄市长呢、啊，可以看啊。所以真正啊，他们要表现的要比民进党还要激进啊，表现的要什么？要为了台湾死战啊！啊，我觉得我们这个惩治不仅仅针对台独顽固分子了啊，包括这些国民党啊，包括这些这个中华民国派啊，我们现在啊一定要，我觉得意志一定要啊坚定啊，就是上海那帮中华民国派，我觉得你们现在是最危险的，因为你们就在中国大陆啊。什么？其实这个柯震为什么害怕？他更关键的是什么？他是推动美台合作，理解吧？实际就是勾连外部势力。他推动台湾参与国际组织执行人之一啊，他是国民党参与和美国勾连啊执行之一，到美国和日本经常是和这帮反华的议员啊沟通，就是他
啊，什么美台议员联谊会成立啊，是吧？柯仁啊，包括这个王定宇共同担任会长。说白了，大陆这个制裁不光是制裁啊，民进党也制裁这帮人的。这柯志仁还在三月到日本见了这个自民党副总裁麻生太郎嘛？麻生太郎还见了谁了？见了这个柯文哲了。柯文哲现在老实多了吧？啊，他包括见谁？见这个国民党一系列官员。就说白了，我们已经看到了岛内和外部势力勾连啊！我们现在就不管你是谁啊，全部都给我镇压下去。那我们大陆明确说勾连外部势力啊，什么加入国际组织啊，惩戒标准里边，你柯震就是说白了，你国民党也好，民党也好，全在内啊。国民党走到这条路啊，我觉得这条不归路啊，实际也就是大陆共产党啊，也已经抓住了国民党啊，现在这个软肋 bug 啊，准备开始对他动手了。我觉得这是中国大陆的共产党和国民党啊，就现在这个国民党，朱立伦的这个国民党。现在彻底开始准备动手，啊，准备清党啊，这么一个行动了，就是二几年对吧？国民党啊屠杀共产党上海嘛，啊，那现在看呢，共产党也准备啊对岛内最后的这点残余势力啊，借着什么你勾连外部势力把你清除掉，未来可能真的就没有这个台湾现在朱立伦这个国民党了啊，就被共产党彻底干掉了啊，实际我们现在在法律层面已经扫清障碍了。啊，谁让你国民党自己勾连外部势力啊？那你赖谁啊？对吧？所以这个定罪应该是不包括民进党啊，包括国民党。那就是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民进党、国民党啊，未来啊，包括啊柯文哲要联合起来啊。所以大陆出台这个可能是要啊，就是实际就是甄别，让这些真正的所谓的台独联合起来啊，然后准备大陆啊来一个一锅端。啊，说什么大陆不给橄榄枝，大陆给的橄榄枝够多了啊。不管是柯文哲也好啊，把柯震也好啊，朱立伦也好啊，什么林佑昌也好，就这帮人想的什么呢？幻想的还是要回到过去。我讲过这不可能了啊，他们做过大量的亏心事儿啊。我觉得大陆啊，这个老百姓也不是傻，对吧？现在其实还有一，就是你现在赶快什么啊，赶快去。把你自己造成影响赶快对吧扭转过来还有机会。我觉得大陆不是没给你机会啊，现在你们还有唯一的一点机会，争取时间啊，我们已经说到这份上，我们对你们仁至义尽了，给你们提供机会啊，真到那一天导弹来的一天斩首那一天，什么柯震你们家现在就被盯上了啊，